埔里镇今年有两位就读去光高中练习空手道的同学获得总统教育奖的肯定。今日一早，埔里镇长廖志成以及县议员陈怡君也在镇公所表扬这两位同学。是他们两个的想法要放弃的时候说，哇，这里还有人给我们吃有住，哪有又有议员又有镇长又有什么很多人在帮我，他们有想过放弃啊？放弃很简单啊，哦，但是要成功很难，因为成功其实是很长远的之路啦。啊，他们两个的特色就是，别人帮他，他们持续在他的人生里面这条路去走就对了。获奖的同学表示，感谢陈怡君议员以及许阿干前议员对于他们的支持，在他们最困难时引领他们进入空手道的运动，改变他们的人生。在这背后也是有阿干议员，然后也有就是怡君议员，然后跟那个副理镇长的协助，是希望可以选进就是左营国训中心，就是国家队，然后代表台湾出赛，然后获得好的佳绩，然后去回报就是曾经帮助过我的人。然后这次总统教育奖，我很感谢我的阿妈，然后阿妈可以一直以来支持我成长的道路，然后希望未来也可以继续读到大学，然后以后可以试试看可以成为当教练。县议员陈怡君表示，南投县在偏乡部落有许多的孩子都是隔代教养，而这两位获得总统教育奖的孩子们也是，而这样的孩子其实是需要鼓励以及发掘他们的潜能，并且给予适当的帮助，才可以让他们健康正向的成长。其实呢，在我们的特别是偏乡的部落哈，常常因为教育的这个概念还没有很普及，所以呢，可能是单亲的父母，或者是很年少呢就生下孩子，那照顾者通常都是年长的阿公或者是阿嬷。这两位总统教育奖的选手都是有同样的处境。那我觉得很重要的就是说，在人生当中，我们给予他们适当的协助，让他们呢发掘他们自己的潜能，而且呢给予他们支持跟鼓励。那其实呢，每个孩子都有向上、向善这样子的想法，但是需要旁人呢助他一把哈。副议长盘一圈，恭喜两位同学获得总统教育奖的肯定，也希望两位获奖的同学，不管在学业上或是运动项目练习上，都能够更精进。将来有机会也能够代表南投县以及国家来比赛，为国争光。记者陈维一，埔里镇采访报道。